孩子咳嗽咳了多久了呀？哎呀，快是这个月，2月底，快3月的时候，农历就开始咳嗽。经历过什么治疗没有啊？输液、雾化、中药、西药都吃了。好的。晚上咳还是白天咳？有时候呢早上也咳，有时候晚上也咳。昨天下午他也是咳的，也晚上咳也咳，但是睡着他就咳。它不定时的嘞，这孩子脾胃功能不好。舌苔的话，舌尖比较偏红，中根部的话没什么，比较厚腻，积食比较重，有肺火在里面，寒火夹杂。有肺火在里面。是的，舌尖偏红嘛，这种孩子要是经常感冒、经常咳嗽的，咳嗽有没有痰？还好，这边的好点了，但是反正老是那个治不了，不知道治不着。你这种治疗有2个方案，第一个方案先吃3副中药，看能不能把咳嗽控制下来，就一天不怎么咳了之后再调脾胃。第二种是可以直接调脾胃，因为现在咳得不频繁，还好。他这个还是脾胃不好。对，还是脾胃功能的问题所导致的。你这个不调脾胃断不了根的。为什么我反复跟他一直强调要调理好脾胃，否则这个孩子咳嗽根本断不了根。第一个，因为这个孩子反复咳嗽，已经吃了很多药了，也打过很多针，做了很多雾化。第二个，这孩子咳的时间太久了，所以病位不在肺上面了，而在脾胃上面。脾胃功能比较虚弱，久病必虚，久病必瘀。这个时候一味的吃清热化痰止咳的药肯定没有效果的，一定要去调理脾胃。脾胃功能调理好了之后，肺气才能充足，这个孩子抵抗力才能增强，就不会容易感冒咳嗽。